这个工具啊，你要是能用好，一个月轻轻松松搞个几个 W 不是问题。如果你现在不知道怎么去选择比赛呢，那你一定要把这个工具给学会。它就是我的得力助手，每天都是稳定连红，最高连续红过31场，而且合作后会有收米的方案分享给大家。这都是经过数据分析后得出的精准数据。如果你不会分析，不知道怎么去找规律，那你就直接看我这个就够了。就比如昨天，我看到一场各方面数据不是那么好的比赛，抱着试试看的心态去看了下它的盘口变化，也是反响平平。但是这个工具下方却提醒它大概率会破蛋，我就随便下了点，没想到过了一会它还真进球了。你还真别说，这工具还真不错。懂盘口变化的朋友还可以直接看它右方的实时监控，这里头也能看得出点门道。像有些朋友喜欢玩绝杀，就可以用它进行分析，判断这场比赛是否会绝杀。需要的朋友呢，可以找我，咱们可以一起交流，分享经验。